里有男人联系你了，家都没了，那不能，他找好几个家去。看他们前面的这几对啊，领着自己的老婆，是不是？是自己老婆吗？这是一个喜欢满嘴跑火车的导游，邀请100个人来北京体验2980高端5日游。第一期客人来自广东潮汕的小辉哥夫妇，咱们看看潮汕朋友在北京参加2980会获得一种什么样的体验。走着。不得不说，北京旅游大越野团队实力确实杠杠的。他们所合作的酒店呢，基本上都是在2耳环的沿线，地理位置相当好，干湿分离，这淋浴房也挺大的。这边是坑、浴缸。小辉哥，起床没有？休息的怎么样？早餐说不上有多好，但是绝对能吃饱，种类还挺多的。这蒜肠挺好吃的。大家早上好。我吃的少。这是咱们的朋友，咱们朋友网友录起来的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戴上这个耳麦就代表着上班了吧？对，上班都是娘们军是吧？娘们都是娘们儿，不能说娘们儿，都是美女姐姐啊。你说话算数吗？没事，来，美女们，什么事儿？家里有男人联系你了？什么？有这种事？家都没了，那不能，他找好几个家去。好了啊，例行问候你们事儿，来，早上好。早上好。哎，保持愉悦的心情啊。看他们前面的这几对啊，领着自己的老婆，是不是？是自己老婆吗？必须的啊！还有很多人都会领着别人的老婆。我闭嘴。今儿个上午撞上马拉松，广场暂时进不去，行程临时改到前门大街。导游刚讲解完，我就拉着潮汕小辉哥夫妇直奔老北京的终极暗黑料理豆汁挑战。你们猜他俩喝完是种什么样的反应？不要，你先试。看你们光。哇！我一下。咦？怎么样？比你的油甘汁怎么样？主动剪刀布，三次，好了，输了他。哇，开起来就那味。什么味？不敢喝，就是这样。你闻一下吧。有点酸。哎呀，回味无穷。哇，这姐姐倒的挺多的。旅游团其实玩的更多的是团队间的这种氛围。对，别背着了，背着比较沉。哎呀，再讲一遍啊，咱们不是购物团，但是你们疯狂购物跟我没关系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不是购物团，但是你们现在疯狂购物，这跟我没有关系啊。我们都没买，我给你们放在这里边。这老哥当年可是开往130大客上的一把刀，带团10几年，出手那叫一个稳准狠。不清楚什么原因，这几年彻底反了，打死不带购物团，还劝老同事转纯玩，口头禅就4个字：服务至上。团友今天在前门买了一大堆，他怕进广场累，直接找个妥当地儿全给暂存了。当年宰客的刀，现在变成护游客的盾了。2980团呢，它是一个纯粹的纯玩团啊，没有购物，没有暗店，没有车销，没有什么资费，没有任何的销售行为。导游呢也不会领着你去进任何一个店。卡点卡的不错啊，过来的早，看看后边。真正的来到这里，看到这些建筑，震撼。把自己捯饬捯饬啊，照照镜子，捯饬干净漂亮的。一会儿呢，在这个地方，哎，有我们的摄影师给大家拍照。专业的摄影师构图就是不一样哇，每一张都特别漂亮。这个是2980团里边送的。在广场拍完照，玩够了，稍微等了一会儿，哎，这个临时管制呢又打开了，就可以进了。来北京也走红地毯了，感觉就不一样。回到汕头，你必须先动筷子。
看一下你们家乡的厅吧。就在昨天上午同一时间，郑姐刚来过这个厅，台湾厅。很多人来到大会堂，看到它以后随口来句啊，这一块大石头，这个实际上不是石头，这叫什么？这叫万宝山。在上世纪60年代的时候，条件特别艰苦，在贵州山区的矿上，有1万名矿工联手捐赠的。这里有沉沙、白云石、水晶，还有方解石这一座万宝山。至今在这已经摆放了60多年了。来吧，最震撼的。小时候看新闻联播啊，看课文啊，看什么，从来没有一天想到过我会一天站在这里，来真正的看到这个大礼堂。今天真的没人啊！有后边，看到我兄弟阿辉这么开心，真的我值了，真的值得，值了。谢谢我哥。哇，你脸怎么红啊？激动嘛，哇，血压，真的这么激动吗？真的激动。你知道喝的这是什么水吗？不知道。我也不能多讲，与君同饮，来吧，干杯！这是一个看人下菜碟的导游。中午穿过端门，他先安排大家休息，把照片发了发。可一进故宫，好家伙，他就开始秀操作了，手里好几套讲解词，会根据团友年龄、性别等结构实时切换着风格，给大爷大妈讲的头头是道，给年轻人讲的是津津有味，是不是觉得挺牛的？别惊讶，2980团之所以能火，就因为合作导游全是这个水准的。不知道了，还以为你带了个大团了。你看看，皇后娘娘、妃子都跟着我呢。故宫里最靓的仔。都翻到你了，怎么办？要香汤沐浴洗白白。故宫里的餐厅也被称作为御膳房，咱看看它这都有什么菜系啊？看看御膳房里边都吃什么东西，都吃什么菜。韩导在故宫里精讲了3个小时，下午出来后又带着进了景山公园。潮汕小辉哥站在中轴线地标上，开心得不得了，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：这个团从来不上午进故宫。一是上午人多，排队浪费时间长，还一个原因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很多朋友问我们这个团有没有公筷，有的啊，每一顿都是有公筷的。这样吃，可能是今天你有点饿了。那这个味道很好。昨天咱们那个炸酱面啊，就比较咸，这我倒。这是麻酱吗？来北京旅游累是大多数人都公认的事实，尤其是广场加故宫这一天，强度直接拉满。但好在韩导节奏把控的特别合理，该走走，该歇歇，所以就算走了2万多步，大家解散时候整体状态都很轻松。后面3天行程会舒缓很多，不会再这么赶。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先聊到这儿，2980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我们明天见。